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Aceson，今天又来跟大家开一场跟这个德鲁伊玩家打的一场比赛啊。那为什么就是这个月为什么有那么多影片都是关于这个人呢？其实就没什么为什么，就纯粹是因为遇到他很多次，然后那个看起来他也是一个实力有一点水准的玩家。那通常这样的话，我也是会把他放上来的，就毕竟我们的打的人其实来来去去也是那几个吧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这次我怎么在这个地图跟他打。那影片开始前呢，如果喜欢的话，先订阅一下，谢谢。最近在冲那个订阅数啊，那如果订阅数够的话，就可以开盈利，然后为大家提供更好的竞技场素材。好，谢谢大家。那我们来到影片里面，那这样的话，其实这次的打法也是跟以往一样，德鲁伊嘛，就跟上次说一样，先避开他个劳伊模式，基本上我给这边撞过去。那因为我们已经来到这个技能阶段，那技能阶段的话，就直接用那个技来抓他。因为这个玩家其实他是那些就是我们典型看到单角色比较强势一点，但他没事，我还有头盔。他就是那种单角色比较强一点的玩家，但他的技能基本上是没什么弄过的，就是他好像应该是没有打那个车轮，就是我们熟悉的威的。对，如果没打的话，那个 CD 是肯定会低一点的。那他有机会是没有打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用技能阶段跟他那个血量的压制他。OK， 这里没事。让他打下去，因为那个披风如果开这个的话，那个效益不高。可以这边打到他。那 Phoenix 的话，其实我是蛮喜欢用的，都是他的地位类似这个其他人。这边抓到，这边直接抓他，然后应该可以把他收掉了。刚才说到 Phoenix 这个地位类似，一般玩家就是那些主流打法的那个魔弹。对，我是用那个 Phoenix 来代替魔弹。那为什么我用魔弹呢？其实就是因为很贵啊，那个要9000啊，9000点数啊，这个太贵了，所以我不会为了用那个设计下来买这些英雄啊。OK， 那这边的话就用 Phoenix 来代替一下。OK， 来到第2回合。那第2回合的话，OK， 这边对于他来说，其实是如果他让我抓到的话，那个血量之后基本上就可以碾压他了，因为他是比较偏向单角色。单英雄的那个打法的玩家，通常是这种玩家，他的防御啊都比较偏低一点，就是他的那个换英雄那个概念比较弱一点，那导致他如果应对一些对面的 combo 的时候，他都没什么应对手法的。那所以的话，我们尽量把他抓住，这边呢跑一下，可以，他开 SC， 然后我打断了，直接下走失。这边也得开，很少，这边他自己关了。那个他的衣服如果提走光的话，他的 CD 是会保留的。OK， 是被骗到，就是他如果提走光的话，他的 CD 还是有一点点保留，甚至可能是会保留一半，也说不定。基本上，所以他提走光了，可以抓过去，应该是可以输掉他了。他好像已经没气了。看好了那个被动，那用这个变他。OK， 直接水龙配这个黑毛，太可惜啊。那个下面有个履带。我要把它所以你看到，因为他开始，他现在是那个盔甲当做这个超级那个反作来用啊，就是他用来开一下，把它当做那个隐形衣服，就是鬼爪那个衣服，那也挺不错，这个想法也挺不错。那这边的话，来到第3回合，就让他换了这个愤怒重剑，上次有一家留言去跟我说过一次，然后我才知道他的中文名字叫愤怒重剑，就是那个 Furious。为了换了这只，那这只的话，跟上次一样，不要让它贴到你身上。如果贴到的话，它是可以不停的把你破防。但其实如果贴到也没什么差，它的那个贴人破防那个能力没那个流放者来的强，就是他的那个贴人能力，基本上跳就可以把他跳走了。那所以的话，基本上没人用这次的原因，其实很大的那个因素也是因为出了这只流放者，就是可以不停的把人不能跳，不能防御那个传说英雄。他的两个地位有点冲突，所以基本上没人用愤怒。他这边都不停用那个牛仔，那个放慢那个射击速度啊。
来把我打下去。OK， 这边那个加 SD， 这边的话想办法抓他。哎，可以，他很喜欢用这个Timekeeper 衣服啊。那说起一个 Timekeeper 衣服，哎，这边抓到。说起一个 Timekeeper 衣服啊，我好像在上次的更新我已经买了，那所以下次那个新的素材我应该会拿出来用。如果没什么太大问题的话，对，就会拿出来试用一下。到时候再想一下那个 combo 怎么接吧。OK， 这边的话他应该没血了，我再多抓他一次，他应该就死了。那这边的话用头盔 ，OK， 那应该死了。那最后的话进的地狱的系列。